因疫情延到二月举办的太平洋纵谷马拉松迈入第七届了。花莲市公所为了刺激商圈买气，结合赛事，1月29号起推出购物马拉松花莲观光好轻松系列活动，鼓励不敢来自外县市游玩或是在地的乡亲参赛选手，都能在花莲市一起欢乐购物，振兴经济。疫情影响，第七届花莲太平洋纵谷马拉松延到二月举办。不过，为了带动花莲市区观光活络商机，结合马拉松赛事，购物马拉松花莲观光好轻松系列活动，27日下午举办记者会，宣布从1月29日起至2月23日，在花莲市消费满200元以上发票，就可获得第一重好礼。2月16日起上网登录，再抽 GoGoLo、iPhone 13等大奖。从1月29号开始到2月23号的整个活动，那我们希望所有的花莲乡亲，在过年期间，只要你在花莲市来做相关的购物，超过满200块就可以玩我们花莲市公所跟各个店家百货公司所推出的一个好玩的游戏。那我们也有分门别类的各种不同的玩法，也欢迎所有的朋友哈能够上网站去看。那消费满200块以上就可以抽很多很多的大奖，比方讲 GoGoLo， 还有 iPhone 13，还有我们 iPad， 还有 Garmin 的一个手表。那大奖真的也非常多，那我们期盼不论是花莲本地的好朋友，或者是来自外县市的观光客，都能够来花莲一起消费，刺激花莲的消费，也支持在地的店家。那我们这次很特别的也把名产业者加进来，也期盼有更多的商机能够创造出来。活动包含战力补给站、GoGo讲不完、花莲好康啦啦队，以及购物英雄榜、美食英雄榜。2月16日起，在旧铁道行人徒步区、中华路道与街口广场及远东百货花莲店3处设置活动服务处。更多活动详情，可搜寻花莲市文化观光资讯网、花莲市公所官网或脸书粉丝页查询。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